情，迄款该伤害泪稀，留下孤单该最爱。不会爱跳故日该命运，走神爱离开，爱上有原因爱袂转来。 真无简单哦，宋妹啊，张仔个就洗过出去啊。哎你啊，再有机会高粱3年的世界啊！哇，暗雄哦，这细水啊，我要请讲，无想到人家速度暗考哦。俺做的艺术弹吉他，艺术煎牛排呢。你想要变矮啊？是啦，这牛排要用来吃嘞，没用来看的，吃啦。俺盼得是的。 俺用亲像会将爱的幸福失去，我从来都冇想过乱交往係一種感覺。一下我真見喺全世界真幸福嘅小妹兒，不過就係唔知有種感覺，感會真短暫。今日留喺日本嘅機會吼，我們告訴好了。哎呀，你都做得久做一隻幸福小妹人啦。佢用會做得呢 ，Eric 可以條件暗好，風氣真可惜嘅。我用會有可能遇到自己嘅幸福，可以做上 superstar。假使你希望吼，係咪 OK 啊？是啦。阿磊。 哎，高手，你来啦！要不要吃牛排？不吃了。申申老师，男朋友可以借我一下吗？老规矩，谁先扫完台上的球，谁就赢。赢的人呢，可以从输的人身上拿任何一样东西，一举定生死。我身上哪有什么东西可以拿的？我要你这个。其实你迟迟不肯答应 Eric 去日本的原因，是因为他吧？那个美女老师。 其实撞球是靠脑子的运动，利用几何学与力学的原理，让球随着你的意识旋转、前进、静待。我是怕你在这种不用脑的地方待太久，已经搞不清楚你自己的方向是什么了。 偏偏还是有人痴痴的在等待你带领他们重振天地雷。哼，我看我得告诉他们，别再做白日梦了。
说的没有错，撞球是要靠脑力，不是靠嘴巴的。做比说还要重要。看过你打篮球赛吗？废话，当然有啊，他昨天还对我笑了。你确定他是在对你笑吗？我觉得他整场都在对我微笑啊。怎么可能？公爵只会对校花级的女生有兴趣，好不好？那是因为旁边坐的是我，他才会对你笑。小白痴啊！我昨晚都没办法睡，只要一想到他跳起来投篮的样子，我就。你会记哦，当年总爱强快朴素的。你要干嘛？小姐，有人很欣赏你，想跟你做朋友。不好意思，我对花过敏。我是公爵，是我想和你做朋友的。上次你在幼苗音乐大赛的时候表现得很棒，我很喜欢你打鼓的样子。谢谢。你可以不喜欢花，但是你不可以不喜欢我。我为什么一定要喜欢你？因为我喜欢的女孩子，从来没有人能拒绝我的追求。是吗？我想你会遇到第一个拒绝你的人了。喂，我是。没有5分过吧？你好，你找我，应该是要谈阿雷去日本的事吧？你和琳达虽然不同类型，但是你们都是聪明女孩，难怪阿雷会喜欢你。那我直说了，阿雷想放弃这次去日本的机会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打听过了，在 Eric 的合约里面有一条规定，如果阿雷去日本发展，5年内他不得公开谈恋爱、结婚。我不知道有这条规定哎，阿雷他没有告诉我。在我的印象里，音乐是阿雷的第一生命，没想到他竟然愿意为了爱情而放弃这次大好机会。我想，你一定有特别吸引他的地方。但是如果你爱他，就更应该支持他，让他去日本实现他的梦想。我当然支持阿雷的梦想啊，可是 Eric 虽然欣赏阿雷的音乐，但是这个世界上有才华的音乐人那么多，他不可能一直把时间耗在等待阿雷的犹豫不决。他已经回日本了，多拖1天，阿雷机会就更少了。
难道你希望成为谋杀阿雷才华的杀手吗？也许有一天，他会因为他一辈子平庸，而责怪你拖累了他。这样，你们在一起还会开心吗？用啊，刚刚来天顺以前，你这样黑色啦。哦，你的这幸福的小女人哦，越来越大女人了呢。用的喏，我人爱牵牛排，就是大女人哦。今日下一拜用的係你人做事。好啦好啦，你哦要爱做乜嘅都做得，好冇？正經做乜嘅做得？當然啦。向下來去日本。啊？你講乜嘅啊？我講啊，我老二向下日本啊，佢暗號嘅機會哦，我冇希望你不用睇。你要想清楚哦，你老係去日本，你都會放棄了這條路很有朋友咧，你知冇？我知啊，故說我已經有做天下婦人嘅心理準備咧。天下婦人？錯噶，為咗要保持形象，唔得哦，聽錯咗唔得有女朋友，行卡唔是講結婚咧，故說我唔就天下花咧咩？你唔會在意哦？唔會啊，俺做得哦先訂婚，過後再去日本。哎用咁好？哎呦，用會唔好呢？我知道也係兩全其美嘅辦法。你哦去到日本，做得專心發展人嘅事業，我哦做得照顧人嘅生活，以後呀。嘅，我說明老幾條聲音呢，我用緊啥啦？笨蛋就冇可能見照顧佢哋呀。冇想我人會強下。唔係啊，像係我冇法度變下，我說明老幾條聲音呢。既然就做得，唔怪我咁輸咩？我咪想去高兩三年嘅世界啊，到時節，下面有可能有自家嘅聲音呢。晨晨啊，你下條去翻哦，真嘅無將啲人嘴都講出來呢。佢笨蛋就會做乜面對嘅問題啊！人嘅頭腦係衝快啲嚟，係冇啊？你會變做老一輩嘅什麼人強用呢？我笨蛋就係一般嘅什麼人，我要求嘅也係真一般、真普通嘅。都唔係我嘅真心話，不過我係做得用會做咯。真無限啊，真無限！啊，最近很忙啊，最近很忙。你做乜嘅啊？啊，呆嘅，根本你冇愛去親晨晨咩？做咩啊？我哋真嘅唔掂哦，談戀愛什麼人都想乜嘅呢？唔用嘅喏。之前晨晨唔會愛用嘅啊。
阿春姨，晨晨，呀，今年哦，无来民宿哦，太子家请上你诶。无啦，要餐妹好到较无限啊，无时间过去啊。阿春姨要错啦，让人多一笔水。好嘞，好嘞。哎呦，家下阿瑞哦，老种菜哦，拿本钱诶，佢都无爱啊。咯，阿瑞上草吼。也唔系上草啊，我买个事情阿春姨唔是谁哇？我唔系小鸡，我系小二诶。阿瑞老爱讲，无喜欢遐条个细人诶。我弟啊，你抢我替陪你想诶，因为讲遐条个花，听说有你个道理，系冇？阿春姨，我也无想暗用啊。不过假使无本阿瑞，还挺急性去日本，佢下礼拜听说要消费嘅，我无想要变做太人家嘅属嘅，总唔得按此事。都唔得啊！阿春姨，弟啊，哦。阿春姨，我那要过来哦。哦，等下，等下，你留下等下，我有事情哦，爱问你掉诶。阿春姨，有乜嘅事情是唔得轉來講問啊？我能讀書會唔負咧？哎呦，讀書慢多，更有比阿瑞哥嘅前途重要啊！阿瑞哥用半年啊，佢唔係會去日本咧。唔對，知道佢去日本咁好啊？你應該唔係唔知道好唔好嘅問題啊？應該啊，我看阿瑞哥佢自家要上去嘛。你就希望佢去日本冇？我係有條嘅唔盼得啦，總共幾老人向下生法研究咧。錯啊，當然冇法度聽到佢罵人嘅聲，我嘛都唔慣呢。不過阿瑞哥係一隻家庭嘅支柱。係講佢冇出嚟，我會清笑嘅。唔笑乜解啊？阿瑞哥嘛冇法度照顧倆家庭嘅成員啊，等人做下太咧，離開倆蔬菜，到時節啊，阿瑞哥都冇法度發展佢自家嘅理想同夢想，上到佢根本已溝到倆總頭，人就應該為阿瑞哥想呢。哎。就要看哦，佢自家樣嘅想咯。好嘞，好嘞，去圖書，去圖書，好嘞，好。喂，干嘛呀？没有啊，我在整理东西。没事啊。我下星期要去你陪我去买衣服好不好？好啊，没问题啊，我等下去店里找你。拜拜。
喂，高手啊？好，我马上过去。珊珊，你的眼光真好哎！这衣服让我穿了之后变得婀娜多姿、闪闪动人，前凸后翘，蚂蚁腰，好赞啊！下礼拜我一定要让那些男生拜倒在我礼仪女王的裙下。哎，对了，你有跟阿雷谈他要去日本的事吗？谈了一点。怎么样？你有要求他留下来？他愿意留下来吗？没有哎，我想了想啊，我觉得还是应该让阿雷在年轻的时候就去追寻他的梦想，不管成功还是失败，这样他的人生才不会留有遗憾。哎呀，你这笨蛋！你知道这年头多少女人找不到男人吗？连那种有家室的都有人抢着要哎，何况是阿雷这种有才华又单身的帅哥。哼，你放他去日本，不是白白把倒嘴的鸭子送给别人吗？阿雷应该是老鹰，不是鸭子啊。好啦好啦，就算阿雷是老鹰，飞到那么远的地方去，你还指望他飞回来？你还没决定吗？我还得再考虑考虑。那么也许有件事可以列入你的考虑，是不是？你知道是谁把天地雷 CD 交给 Eric 的吗？谁？是 Linda。Linda 的前未婚夫跟 Eric 是好朋友。Linda 真的很欣赏你的音乐，逢人就推荐你。是他低声下气去求那个抛弃他的男人，请他引荐认识 Eric 才找到你的。我不知道 Linda 为了我做这些事，连 Linda 都没有忘记你当初的梦想，还在努力寻找机会让你实现你的梦想。你为什么还要犹豫不决？我没有答应立刻去日本，不代表我放弃我的梦想，只是你舍不得唐森森，还是你已经习惯这种地方，习惯跟这种三流的歌手竞争，害怕看到自己技不如人？哎，高手，你讲话客气一点。什么叫三流的歌手？只要有舞台，就有发光发热的一天。当初我们不是这样慢慢爬起来的吗？没错啊，我们是这样爬起来的。但是有更大的舞台，就更应该有勇气去挑战它。这句话不是你当初对我们所有团员说过的话吗？我没忘记我说过的话，我也没忘记我们的梦想，我没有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劝你，除非你肯实现诺言，接受这次让天地雷付出的机会，否则我今天就当没有这个朋友。搞什么啊？又来了。太夸张了，连手机号码都附上了，以为自己是谁啊？算了，
这件事情迟早要解决，还是约他出来讲清楚好了。怎么样？要改变吸引到我的马子了吗？其实我们家公爵人真的不错。我想你是误会了，我找你出来就是要跟你解释清楚，你这类型的男生恰巧是我最不欣赏的，请你不要再送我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，造成我的困扰。不好意思，造成你的困扰。那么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什么问题？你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生？我喜欢闷一点、有型、有个性的男生。总之，不是你这一型的。你做什么？你不是喜欢又 man、有个性又有型的男生吗？我这样很 man 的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这个猪头！垃圾！太子，什么？看你这样。神大志，你给我记住！卢英言啊，真嘅唔好意思哦，挨到個太子哦，太魯夫咧啦，你就原諒佢好冇？一句話，做我原諒高原炮力，唔敢都看出家退休啊！盧先生，我想了件事情的原因吼，係因為人家來的，是去所有什麼同學爭初審的啊，算係兩邊都唔錯啦。古數咧？古數睇隻架都容易鋪啊。亞位先生，請唔免較清楚的話，亞下本人大團批量呢，係哪個報備來呢？韓國政府要調查，現場也冇其他人，萬一做得證明，亞來皮膚給咱每個人都傷心意嘅。就算冇人看到吼，天公伯咪看得到啊。阿瑞，冇講到。哦，盧英言啊，有上年看唔啲事情啊，冇按用啦哈，係睇個事情呢，轉做寫個事情，寫個事情呢，轉做冇事情好冇？唔都開乜嘅玩笑？我同講啦，廿件事情，我冇按簡單就標出實啦。誒，成英哦，我當然唔錯啊。你想用的哦，就針對我就好嘅啊。太子，阿春姨，你挖到自家嘅語言哦，就風聲都會死。挖到做乜嘅事情哦，都唔是負責任。像安樣哦，冇講道理嘅人啊，怎麼佢留佢拜託費事啲啊？人家後生誒，講法很太上吼。好啊，我看啦。留在我力氣，許多法院老法官講，我當期待到法院的表現。你，孩子，我亂講法了。盧英言啊，這兩事哦，你出來先，我要打你一票的啊。你係做太事情嘅人啊，咁做對本後生人一隻機會啊，唔好講挨到太子啦。安用啦，你愛哦，買個補償。都做得啦。阿春姨，太子，阿瑞哥，你也講惡事哩咩？咁講哦，語言就做得冇講道理哦。真嘅哦，莫名其妙啊！太子，太子，你看呐，有哪個聲音呢？出家做唔錯事情，還太馬虎身上。是你啦，是你啊！對啊，太子，阿瑞哥，你變態咧，你頭髮咩人用嘅啊？係啊，因為之前來做事情，較冇想咁多啦。不過幾時這個事情，搶喺人係一生有關係點點，廿個情形都冇共用咧。幾位牽連出青島的事情出來，一上人做事哦，一上人懂啦。
绝对唔会哦，肯定都骗人家啊！你我都真简单啊！阿妹啊，惨嘞，惨嘞，快嘞，送报纸嘞，你看啊！哎呦，惨嘞，惨嘞！哎，做咩啊？你送报纸有冇咁好惨咩啦？哎呦，唔係送報紙，連個明秀送報紙，你看還有雜誌啊，傳都發一個消息嘞，太過分嘞！講乜嘅啊哈？講人個明秀哦，唔係政府立案的收容機構哦，還講啊還落魄的天地雷主唱，還講還什麼利用童工來經營明秀啊？做咩啊？啲媒體報道嘅，你真種盲倉呢？哎呦，我嘛個死嘅啦，莫講笑啦！哎呦，那個盧議員哦，真係莫講道理呢，來看哦。聽說用錢哦來買這個消息啦。做咩啊？你還做緊內幕，你沒底哦？你冇法度，我係總下人哦，聽到嘅事情我都知嘅，我請佢冇講。做咩啊？竟然咁啲下一期嘅瑞理財，好賣幾多啊？哎呦！乜嘅事嘅啦，你講笑。哎呦，我嚟去請迄盧議員哦。很記哦，留迄波頭拿鐵嘞。哎呀，做咩啊？佢上面我都煮咗飯嘞，你哋去哦，冇效嘞啦。哎呀，做唔得啦，我哦一定要去講一下，我冇法度啦。哎，做咩啊？做咩？阿吕哥，我看過今日嘅報紙嘅條下講嘅話哦，我也好都知嘅啦。知都好，希望啊冇下禮拜咧。我也好去攞錄音演費事哩，也麻煩嘅人哦，係我願意接受佢所有嘅要求。我願意去少年感化院哦。我就入去啦，總共我冇想喺度牽連到他自家嘅。哦，你去少年感化院，佢哋嘅報道都係唔見睇嘞咩？我看啊，人喺去嗰條人物卡哦，攞嗰條報紙、雜誌，通旁少少睇，順勢攞幾條木柱挖出來，嚟看樣較有效啦。阿呂哥。我冇幾隻心情哦，通你講笑啦。太子啊，你有冇唔錯，做乜嘅可以少年感化院呢？阿呂哥，你下你衣服卡人哦，應該愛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啊。嗰講今日嘅事情。喺影片工作，先吃新嘅豆腐，將飲起啊！姑嫂啊，你唔好個講乜嘅，全自家擔下來幾朵花咧，點冇？好啦，呢度幾朵 T 恤啦 ，fit 睇，冇長嘅水冇嚟啊！暗晡啊，等到我哦，苦都通工誒。迄個盧主條，我去求佢，佢冇開門就算咧，還送埋幾隻哦，等下個消息，過模子咧，下一擺哦，我唔會打票本佢。哼！阿青姨。你買菜啊？我買青菜老魚啊。阿群姨，
歹势啦，总海爱好到太家，若係我無特殊到工作，都唔會有掠到麻煩咧。心怡，哎呦，遐幾年哦，媽嘅艱苦也冇試過啊，唔會有事情嘅。不過，掠下社會局殺進來查，天時未見出，因掠片無好嘅新聞。要就問檢房嘅人卡，總係推派嚟用選賬號啊。哎呦，冇人來帶，就唔是變數啊，冇相干啦。不過，因民宿嘅安全檢查，係因為工作嘅把檢機，係因受到有關單位嘅刁難。好誒，莫講誒啊！咁講因為佢係演員來嘅，你除咗本期錢，冇本期命係咩？佢反而哦，叫對你進一步，可以實現兩樣嘅事啦。錯啊，心怡哦，下一擺莫講安樣嘅話，韓國講演嘅屋也 Q 嘅啊，趁下個機會哦，整理一下也好啊哈。秀梅啊，仗料的安檢殺死哦，沒有1多錢呢，你把多錢不會吃天蛋糕跌下來呀？太子啊，你有沒有按到嘅錢啊？秀梅啊，沒想到真嘅有錢哦，吃天蛋糕跌下來呢。阿春姨，之前了人哦，我都騙你去圖書館讀書，其實我係一間傳堂哦，去打野工啦。打野工拄嘅條錢哦，本來我批阿雷個新書記嘅，一下就用到撇嚟維數啊。雖然一條錢哦冇幾多，不過家咁做得天數多啦。冇想到原來在跑你空哦，還記得老眼書記得快聽呢。當然啦。唉，也對啊，艱苦嘅事情哦，我唔會少啦。是懂，哎，冇咪上來做番薯湯啊哈。姑嫂，你會放棄你嘅感情哦？對，人係無猜影用晒感情啊，人係驚怕未來如果遺憾。好啊，既然問題很難解決，你就搞分天不怕，不給天。打過來，假使銀票，這個假使是我對你不。我打過來。係銀票誒。你做文章哦，煮好好嘅啊！阿妹，單身見做得很幸福嘅。冇嘛，喏，當然做得啦。
夏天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我是。啊？台资在警察局哦。哦，好诶，好诶，好，谢谢。啊，打电话。哎呦，接电话嘞。什么名字啊？沈大志，出生年月日79年6月16。出生地新竹市。哎呦，什么职业？学生。啊，太适用的喏，要不你抓到警察局来啊？有名身份证字号。哎呦，警察讲哦，草案部太子哦去夜店哦，哎呦，带大麻不能抓到。大麻，请你配合点，那些大麻到底从哪买来的？大志啊，你赶快讲啊！阿春也相信你不会吸毒品的啦哈，你赶快跟警察先生说啊。没什么好说的啦。大志，这件事情非同小可，你赶快跟警察先生说实话啊！我已经说过很多遍了，我也不知道我身上为什么会出现这些大麻。不知道？不会吧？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你要我说100遍也是一样。那你有没有呼？我发誓，我从来没有呼过大麻。警察先生，我们大志连烟都不会抽，怎么可能吸大麻嘞？不会的啦。这样子，我们可以带他回家了哈。恐怕不行哦，他持有大麻是现行犯，不论他有没有吸毒，都要拘留侦讯。警察先生，你的意思是大志要留在警局过夜？没错。阿群，阿你讲，太子咧，其实我无听严转来啊。记哦，记啊尾仔去派出所吼，是不是钱给暗传的啦？哈？暴力狂会错过呢哦，你啊下真经验都太麻烦的啦。阿姐，无人讲，太子阿公唔会有事情的。太敢唔是说啊，警察哦，抢回太子撇下面的事情，冇问题啊。听讲嘅应该就做得转来啊，哈。所以大概等验尿结果咯。你死鬼诶！你头脑都总了都起起口口的东西哦。嘛个起起口口的东西啊，那会松懈啦。好嘞啦，莫讲按多啦，你去检访啦吼。听讲你哦，太子哥就会转来了吼，你去啦。有话快点说，不要待太久。谢谢你。太子。你用咩来啊？我讲伊是唔惯掠平嘅东西，所以都带判包来啊。关键是咯，呢度有人清好食嘅鹹菜乾肉。什麼嘢？而家哦，實實盡意啦，而按啱啱嚟招來哦，真危險。你哋我先卡嘅，我聽錯我口聽，你唔會輸到委屈啊。行咗啲輸都冇嘅委屈啊。比種講會害我啊，滿會倒我啊。而家又話千種壓出啲嘢，濃。而家係實實在意啦，網友啲啊哦，佢冇喺面皮嘅工作，更要會嚟上用嘢。基本人打到安呢，你敢過來啊？而按用啱來哦，我會擔心啦。
孩子，我相信天出无失托，今日会还本公托。阿瑞哥，你做乜伫外头掠尾啊？唔记得的心思啊，连车名经营都看得出来呢。来啦，送茶，来再来一转。阳光和云好亲密，让我想闭上眼睛。微风在轻声细语，唤醒心中那些沉睡记忆。花瓣铺满了一地，就像往事的脚印。我终于又回到这里，大海让我拥有蓝色的勇气。许下的约定，不用怕洒散了雨，天天雨，洒散了雨，天天雨，不要害怕暂时的分离。书把松开点记忆，有一天我们会在花树下相遇。